棕头鸦雀俗称黄豆鸟、黄藤鸟，主要分布在中国，种群数量丰富，分布范围很广，栖息于混交林园灌丛地带，冬季多出现在果园苗圃、城镇公园中，一般不进入茂密的大森林内，常成小群活动，性格活泼、大胆欢快，啥都不怕。常在小树枝叶间攀援跳跃，从这棵树飞向那棵树，一般都短距离低空飞行，不做长距离飞行。常边飞边叫或边跳边叫，鸣声低沉而急速，叽叽喳喳，闹闹吵吵，比较烦人。